天空还下着雨，农民戴斗笠、穿雨衣，低头狂采收，就怕越晚雨势越大。现在只能救多少算多少。涨的还是有继续啊，也没办法说全部收完了，收完你也有地方储存啊，让我会担心的。再来嘛，行到黑落里，它整个倒伏啦，整个倒下。倒伏以后，你隔天出太阳没有，一晒它可能就会有软土。语气中满是无奈，就怕辛苦种的青葱泡汤，但同时间大量农产入仓，仓库也可能爆仓放不下，实在两难。宜兰三星葱之前因为缺水虫害，价格飙升到1公斤255元，如今面对台风的狂风豪雨，产量预估再减少，价格可能飙高。昨开始大家就开始去做这准备大家拢讲风台嘛来，虫仔的损害是上严重的，这虫仔只要风一破就害了。另外，东山乡的文旦园已经成熟，能抢收的赶紧抢收。至于其他结实累累无法采收的，就怕大风大雨侵袭。果农干脆用大型网袋把整棵文旦树包起来，来降低损害。芒啊花掉了哦，震动比较不会那么大哦，它入果率会比较少。不过台东卑南乡立吉大桥农民可没这么幸运，连保住作物的时间都没有。0.3公顷700棵香蕉树，经过一夜风雨，全部倒光光。香蕉树拦腰折断，整片躺在地上。接近熟成的香蕉，有的掉地上，有的进水沟，场面一片狼藉。面对无蕉可收的状况，一个灿数台风，香蕉全部被老天爷收走。民新闻综合报道。更多精彩新闻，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。